今天是很特别的一天，被大家的祝福给包围。你是我遇过最善良、最真诚的人。你的善良跟真心也是我一直想守护的事，能够成为支持你梦想的一份力量，我是很骄傲而且快乐的。I can breathe, I can see.我会学习成为一个好的丈夫，希望能让你当最幸福的人。未来我也会一直支持着你，给予你所要的一切力量。